太子挥挥手，嗨！我们热情的跟三太子挥挥手。也不是啊，不知道演彩绘的，彩绘可以了吗？可以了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场的来宾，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电音三太子精彩的演出。大家可以和电音三太子同的，这个一样是我们的台湾之光哦。表演刚呢，庆家为我高起，哦，庆家为我高起哈。前面的小朋友可以跟着一起嗨哦！前面的小朋友，我们可以站起来，跟着第一三太子一起嗨起来。我们现场可以跟着打拍子。来，掌声鼓励！哇，非常的精彩哦。
等一下会有时间，大家可以和电音三太子同乐拍照哦。等一下会有时间哈，来，我们继续下一段的表演，下一段的演出。